官之道，为时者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挚友小官，很高兴又和大家见面了。一种文明的演变与传承就是一种文化，文化的记录与表达，文字是最重要的工具之一，因此从文字中可以找到文明的线索。中国历来有修道文明，修道文化深入人心，普通人虽然不修道，但却在使用着道家文化。我们每天都说知道，了解情况，晓得规律，为什么要叫知道呢？这就是原始的道家文化。所谓的道字并不是道教，这个要分清楚。今天我们用望文生义的方式来解读一下西这个字。在开始今天的节目之前，希望大家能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您的支持是小冠最大的动力，感谢大家。首先知道西是什么意思，才能知道什么叫真正的休息。中国的文字有四种类型，象形字、会意字、形声字和指示字。指示字是象形字的缩略版，因此要解读一个文字，无非字形、字音和字义三个方面。以西字为例，先看字形，上面一个字，下面一个心，这个字当然是自己的意思。面相学中将人的面相分为上庭、中庭、下庭三个部分。你看这个字，上面的一撇像头发，下面刚好分为三部分。在经文字形中，字代表鼻子，这是语言学家研究得出的结论，是值得信任的。既然是代表鼻子，那它肯定跟呼吸有关。自己的字为什么跟呼吸有关？很简单，人活一口气，性命在呼吸之间，呼吸之气没了，人就没了。之前小冠也讲过一篇关于呼吸的文章，告诉大家想要健康养生，要学会如何呼吸。感兴趣的朋友可以翻看前几期。那么呼吸和长寿到底有着什么样的密切联系呢？西字的上半部分已经大概讲了，再看下面的心，心是本意，连起来看，上面是鼻子，下面是心，鼻子和心为什么要写在一起？修道家打坐时有一个法门，叫做眼观鼻，鼻观心，心观丹田。为什么要这么做？鼻子的呼吸之气和心之间是有一个气脉通道的，它属于任脉，这么去观就是为了走气。我们现在知道呼吸和心率之间有很大的关系，几乎可以说是对等的。呼吸越绵长，心率是越慢的，呼吸越短促，心率越快。一个生物的呼吸次数、心跳次数是有总数限制的，虽然我们不知道这个总次数到底是多少，但是可以明确一定是有总数的，用完了也就意味着死亡。从一些研究结论来看，呼吸越快，生物的寿命越短。呼吸与心率的深刻联系决定了鼻子和心之间的关系。西字这么个写法大有深意，既然呼吸越绵长，人的寿命越长，那如何延长呼吸呢？只能是延长呼吸之间的时间间隔，这个呼吸之间的间隔就叫做息。我们现在说立息，休养生息，意思是有了增值的部分，正是有了这个增值的部分，人才不会短寿。气息就是气的增值部分，也就是呼吸之间的间隔。理解了这个，我们才知道真正的休息是什么意思。休是终止休息，就是休你的气息。当你的呼吸变得缓慢悠长，若有若无的时候，这才是真正的休息。这样你的休息才是休生养息，你才能真正的恢复精力。所以是否休息，不是看你做不做事儿，也不只是睡觉，而是看你的呼吸气息慢下来没有。有些人即便是做事时呼吸也绵长，这种情况做事一天到晚都不会很累。有些人即便是坐下来什么事儿也不干，也觉胸闷气短，感觉很累，这就是气息出了问题。还有些人睡一觉起来仍然觉得很累，这说明你睡觉时的气息非常的不稳。小关总是告诉大家要放松，要释放掉身体和心理的紧张。如何去做呢？很重要的一个方法就是调息，关注自己的呼吸。根据动物实验，呼气时副交感神经兴奋，血压会下降，心率会减慢，血管会舒张，身体会放松。吸气时交感神经兴奋，血压会上升，心率变快，血管会收缩，身体会紧张。这个规律可能很多人感觉不到，因为这是一个微量的变化。虽然感觉不到，但道理很简单。吸气时是外面的气进入身体，任何外面的东西进入身体都会引起身体的反应，这是身体的自保机制，谨慎应对外来的东西。那有反应就是紧张。关注呼吸不是让你看自己的鼻子，也不是去感觉自己的鼻子，实际上只要你的心静下来，
呼吸自然慢下来，也就正常了。但是人在工作时，心是不会静的，呼吸也不会很深，气息比较短，因此需要系统的训练一段时间，让身体形成惯性，到那时行走坐卧呼吸都能很好，气息都比较悠长。如何训练呢？就是闭目静坐，眼观鼻，鼻观心，心观丹田，也可以直接观下丹田，也可以数息法，数自己的呼吸，每天花点时间，长期坚持，半年后习惯已经养成了，你在工作时自然也会关注自己的呼吸，也知道调息，这样人不会那么累。但是每天的静坐不能荒废，很多人认为深呼吸是好的，短期是好的，长期并不好，或者说不是最好的。人体内有不少的废气，深呼吸有利于排废气，但你刻意去做深呼吸也是很耗能的。真正的深呼吸是自然的深呼吸，就是你不用管它，不用做深呼吸的动作，你的呼吸自然就是深长的，这意味着你的气息很足。另外有些人觉得憋气挺好，不呼不吸，那呼吸之间的间隔不是变长了吗？憋住气不呼吸，不就是真正的休了息吗？这有两个问题，第一，你必须先把身体的很多废气排出去，第二，刻意的憋气有训练效果，但人会不适，健康的人可以这么去训练，但生病的人不能这么贸然去做。我们说养生要看十年以上，你练十年的憋气，这是一个很刻意的行为，有没有副作用不好说，时间越长越要顺其自然，越从有违法过渡到无违法，不要用你的意识和心理去控制和干扰生理的自然运行。真正的憋气是当你的气息足够长了，身体会自然的不呼吸，也不是不呼吸，只是鼻子的呼吸减少或暂停，而改用了体呼吸，也就是归息或胎息。人的体细胞每天都会开合几次，这是细胞呼吸，但不同细胞开合的时间并不一致，最为理想的状态是身体的呼吸与所有细胞的呼吸同频，这个很难达到。息还有一个意思，就是繁殖滋生。从细胞生物学的角度来看，细胞的分裂次数是有限制的，每个细胞大约可以分裂50代，每一代可以存活2.4年，人的理想寿命120岁，这两个数字一乘就算出来了，这只是算法之一。细胞分裂就是细胞繁殖增生，这就跟息的意思靠上了。普通人之所以没有活得这么长的寿命，是因为细胞损伤老化死亡较快，细胞分裂加快，相当于每一代的细胞存活时间变短了。根据呼吸与生物寿命之间的关系，细胞寿命变短是因为它呼吸加快了。细胞呼吸为什么会加快？因为它要生产能量，源源不断的生产能量，线粒体老化的快，细胞衰老就快。现在很多保健品说是可以保护线粒体，减缓细胞衰老，不知道是否真有作用。即便真有作用，它也必须先要经过消化吸收，脾胃不好，吃什么效果都差。从这个细胞生物学的角度，我们可以知道，人的寿命要长，必须是细胞分裂的时间间隔要长，也就是单个细胞的寿命要长。细胞的寿命要长，它的呼吸必须比较慢，线粒体才不会过劳。这样一分析，那它还是跟呼吸、跟气息有关。上面讲了这么多，不管是宏观角度还是微观角度，只说了一件事，就是真正的休息，休的不是四肢五官，而是气息。当你抓住了这个关键，你就知道如何保养自己的身体。最后，小关祝愿大家都有一个健康的好身体，运动时、工作时、放松时、情绪起来时，都要去关注自己的气息。如果您觉得通过此视频学到了有用的知识，希望您分享给您身边的朋友。喜欢小关，别忘记点击订阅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会。